各位考生，欢迎报考2020年父母资格证考试。这考试很简单，你们通过考试拿到父母资格证，就可以生小孩了，就这么简单。生小孩还考证啊？无语啊！哥们儿，你才第一次考试，我已经考了5次了。这次我还特意报了个父母资格证补习班，学费比雅思还贵，太坑了，真的。有这么难吗？请问你们生了小孩之后，打算由谁带小孩？小孩们肯定父母带呀，我们上班都这么忙，有空再自己带，大家都不做的呀。哎，不，考官你什么意思啊？班不用上，钱不用赚的，小孩哪里有时间带啊？搞笑，真的是。不知道这位考生你怎么想？这题我考过，小意思。你是这样想的，我呢是自由职业者，平时在家有时间带孩子，然后老婆下班还有周末，我可以和她一起带。如果亲戚家的熊孩子来你家做客，想要玩你们家孩子的玩具，你会怎么做？都来我家做客了，那当然显得客气一点了。玩具不给玩，岂不是显得很小气吗？玩一下怎么了？哎，考官，你啥意思呀？那到时候不给玩玩具，岂不是要被亲戚朋友说三道四了？真是一点人情世故都不懂。那这位考生你是怎么想的呢？我觉得玩具既然是我孩子的物品，我一定会先经过他的同意，再把它给其他孩子玩。那个辅导班果然没有白报。你们希望孩子将来考什么样的大学？大学啊，我要求不高的，至少985、211，不然我几乎都不敢答题了。人家小孩子都是UCLA 起步的，好吧？我要是考个大专什么的，我知乎账号都要注销了。我靠，这是道陷阱题啊！关键不是我怎么想，是我孩子希望考什么样的大学，我会尊重他的选择。如果班里的小孩都去报了课外兴趣班，你会让孩子报吗？我觉得这问题挺现实的。如果别人家孩子都报了，只有我家孩子没报，那岂不是被别人当异类吗？我可不想让我家孩子不回去。我觉得如果我孩子自己真的感兴趣的话，我会去给他报班。但如果只是因为别的孩子都报了，我是不会去给他报的。同时我会让他明白，兴趣班的本质只是为了培养兴趣，而不是为了攀比。我相信他会理解。如果你们因为工作需要要去异地工作一段时间，你们会怎么照顾小孩？外地工作嘛，如果时间不长，1年之内的话，我觉得亲戚朋友带带应该可以的，这肯定不会影响学习，对吧？时间长的话，我肯定把他带在身边的。我觉得在孩子成长的关键时期，无论学业有多么不方便，我都会把他带在身边，因为我觉得父母的存在会塑造一个更健康的人格，我觉得这点比学习更重要。如果家里生了2胎，你们会怎么处理2个孩子之间的关系？这题简单，我觉得大一点的孩子就应该让着小一点的嘛，毕竟小的智力和身体发育比较慢嘛，哥哥姐姐让着弟弟妹妹，不都应该的吗？我觉得肯定会花更多时间用来带老二，毕竟年纪小嘛。但是我也会用语言和行动来告诉他，在爸妈心中你们都是一样的，并且在原则上面不偏袒任何一方。如果老师跟亲戚邀请你们家孩子留宿一宿，你们会怎么办？如果是信任的亲戚或老师的话，我觉得 OK 啊，但不熟的话我应该不会。我不会让我孩子留宿在其他人家里，因为最近此类性侵事件频频发生，哪怕1/1000的几率，我也不会让我孩子冒这个险。你们希望小孩未来从事什么样的职业呢？这道题简单，考个公务员，老师也可以，医生也不错，舒舒服服一辈子，多好啊！我会让孩子自己选择未来的职业，只要他能勇敢地对自己的选择负责就行。如果将来你们夫妻感情破裂，你们对对方恨之入骨，你们会怎么处理孩子的问题？为了孩子的幸福，我会维持家庭的和睦。那如果你们每天吵架，然后摔东西怎么办？那也总比离得强啊！离婚对于孩子的影响得多大呀！我不希望孩子在这样的环境中长大。我会选择离婚，虽然这样对孩子可能不太公平，但是更不公平的是让我的孩子生活在一个每天父母吵架、家庭破裂的环境下。
虽然孩子的自尊可能会受一些影响，但我会用更多的爱帮助孩子健康成长。你们真打算这么养孩子啊？考试而已，没有人在乎。